在呢就到了 Paris， 现在是也太美了吧！哇哦！我现在超级无敌冷，这是周杰伦的 MV 的地方。我在埃菲尔铁塔的下面，精致，所以我现在很期待，很期待。Hi guys，so 现在呢我在 KLIA， 然后就是这一趟呢我们要去巴黎。但是我们现在我们的飞机呢是先飞去迪拜，然后我们会在那里转机，然后再飞去 Paris。现在是6点24分，然后我们的飞机是7点20，然后但是我们呢要坐火车过去，对，因为在另外一个 station。So yeah， 现在在等那个火车。Another lazy afternoon. Clouds covered in gray, third coffee of the 现在呢，我们上了飞机，要起飞了。I yawn at the display, third meeting of the day. But I can hear raindrops tap dancing on the roof. It's like they're calling out, don't lose your youth. 这是我们今天的晚餐，我选的是鱼的，这应该是一个甜点。Hi guys，so 我们现在呢就在迪拜的机场，我们在等转机。现在是马来西亚的时间3点，然后我们迪拜的时间现在是晚上11点多，然后我们4点才飞机才飞，所以3点多就登机。但现在才11点，所以我们要在这里待蛮久的时间，然后我们才可以上机，才转机出发去 Paris。然后呢，我刚刚从马来西亚到迪拜的时候的那一趟飞机，我全程都没有睡到觉，所以现在天幕是看不大出来，但是我有点红红这样的眼睛，然后很累。因为现在马来西亚时间已经3点多到4点了，我还没有睡到觉，所以可能现在会休息一下，然后等下希望从迪拜出发去 Paris 的飞机上面可以睡到觉。这个是今天的早餐，有一点水果，这个是 yogurt and then 水，有面包。Hi guys， 我们现在呢就到了 Paris， 现在是他们的时间10点多早上，马来西亚是4点多，下午4点多。然后我们现在刚刚拿了行李，然后我们呢就要先去火车站，我要坐火车去我们的 Airbnb 那边，然后会在附近走走啊，逛逛一下。哇！Cheese platter， 这是那个生牛肉 beef tartar。现在呢，我们就在巴黎这里到处走走看看。然后现在天气很好，今天风很大，然后也不会很热。
们就是要走着去我们的餐厅去吃晚餐。现在已经6点47分，但是他们的天空还是很亮。他们好像9点多太阳才下山。我们现在到了我们的餐厅，我们已经 order 了，现在在等食物来。这家餐厅真的是看似平平无奇，实际上却是我们整个旅途最享受的一餐。他们家的海鲜都很新鲜，尤其是这个虾，超级鲜嫩 Q 弹，还有这个 mussel 完全不会腥，肉感也很好。哇哦，这个天空也太美了吧！Hello， 大家，今天是第2天的早上，我们现在在火车站，在等我们的火车。哦，火车来了，应该你听到那个声音。我们在等我们的火车，现在来了，我们要上站去吃早餐。是我的卡布奇诺，嘿 ，croissant， 哥，我们没有 expect 到是3粒蛋。这 croissant， 哇哦！我们 try 看看好不好吃。现在呢，其实是他们的夏天，但是现在19度，然后我穿这样子一个裙子来的，然后我现在超级无敌冷，就是很冷，这根本就像冬天对于我而言，完全不像夏天。然后我现在超冷，我又没有带外套。这个是 pistachio 的。没有脆的哦。软软的。这个是用沙做的哎。这里呢，这个 building 这个 Samaritan 就是周杰伦的 MV 那个最伟大的作品新歌的取景地。等下我们走进去看，可以找到那个地方吗？我现在在它的顶楼这里，超级无敌好看。这边呢就是周杰伦的 MV 的地方，后面这边，是他的 MV， 就是在这边他弹钢琴的地方，然后这里就是那个地方，这样子，然后这是真正的地方。这个面包裹着这个 cheese。Oh my god！ 这
在埃菲尔铁塔的下面，后面就是刚才我们有去到它那边里面，但是那边太多人了，所以我们来到旁边一点点。就是它也在我们的后面，后面就是埃菲尔铁塔。我们的今晚的 starter 是阿比丘，非常法国餐一定要吃的，是蜗牛。今天的甜点叫了3个甜点，这是一个 pink almond tart， 这个是一个 raspberry sorbet， 这是一个我也不懂叫什么，应该是蛮传统的吧。这家餐厅呢，整体来说真的相当的精彩。它是属于比较传统的法国餐厅，食物都很正宗，口味也不会太重口，感觉蛮地道的。价位呢也还行，属于中等的范围内。老板也很友好，他会在一开始先跟你介绍今天有什么特别的菜肴，然后会建议你怎么搭配啊等等的。所以呢，我还蛮推荐你们来的。现在在排队要玩这个东西，蛮长的啦，但是排一下。我们现在从 Disney 的那个 Studio 来到这个 Disneyland Park， 这个就比较好看一点，有城堡这样子。我们现在走累了，来一间 Bake Shop 来吃点东西。买了一个这个 Mickey Mouse shape 的，应该是 donut， 还有一个 cookies。Hello， 大家，我们现在呢在等那个烟花，它其实应该8点半还是9点这样子放，但是现在他们很迟才天黑，所以到现在都还没有放，现在已经快要10点了，可是天好像7点多的样子。我们就是现在站在这里要等他们前面这里放烟花，但它还没有放，现在只是这样子很美。现在要11点了，差不多要放了那个烟花。今天早餐 brunch 吃日本餐。哎呀，我们不说你看。Hello， 大家早上好。现在呢，我们在一个 garden， 然后我们买了那个 Cedric Grolet 的甜点，就是这个，我想 try 很久啊。我刚刚就走路过来，我走了35分钟左右。然后我终于买到了，但是他今天没有可颂。其实我想 try 他们家的可颂，但是不用紧，我现在超级无敌紧张。就他们的就是他们的 baker 那个 Cedric Grolet 这个人，他就有拿他上很多电视，还有拿奖之类的，就是他们的甜点也很精致，所以我现在很期待，很期待。这些就是我们买的，它全部都做到很像水果的样子。我们现在先 try 这个 pistachio 的。我觉得它很像，我觉得很像 Magnum ice cream。
它外面有一层脆脆这样子。可是它里面不会很甜哦。它里面的 cream 很 soft， 也不会死甜。在里面有它的蛋糕这样子，然后就吃到那个 pistachio nuts。nuts 没有，这样子倒可以吗？还有 pistachio， 它里面是这样子，就是 cream， 然后 nuts， 然后有一点蛋糕这样哈。现在我们要 try， 它全部一起拿。这个是 macadamia 的。它做到真的很精致，每一个，这个是草莓，这是哪个啊？这是草莓，这是 peach， 我觉得那个 peach 最香了，超级精致。要不要你？哦。caramel。哇哦！这个呢是 strawberry 的 cookies， 这个是那个 strawberry 的 cookies。这个 cookies 的口感呢，它不是那种很脆的，它有点粘牙。然后呢，等一下我需要再试多一口。它蛮粘牙，很 chewy 这样子。它的那个草莓酱呢也很好吃，而且它的甜品它就有加一点盐巴，应该所以就是有点咸甜这样子，你不容易腻，就很中和掉那个味道。我们现在在走着去卢浮宫，那个 Louvre Museum， 然后在一个 garden， 刚刚那个 garden 这里，那 garden 的名字叫这个，我也忘记叫什么了，现在。For you, I would've put it all on hold. Now I'm playing in the sand till it turned to gold. Midas hands, but we all grow old. Can't have my soul, let my heart turn stone. Guess I gotta say it twice, it ain't my fault. Every little thing got a price, that's what I thought. That's what they taught. Yeah, I'ma take my chance till I drop. You know this ain't the time for the two of us. Ooh, I ain't got space. Thinking about growing older, done my thinking, me and you. Yeah, guess it's over. It was a rainbow, but was sinking, lost my hue. I might come running back when our hearts get back on track. When the stars line up, that's that. I've been attached, just looking out. We move so fast, was moving south. Through my secret sauce, ooh, in and out. Miss how you gloss that pretty mouth.